去机场了，因为日本呢现在要放盂兰盆节，我准备去日本的这南边冲绳去旅游。现在是机场，其实我今天是完全素颜，然后就涂了一点口红，但是不管了，因为是晚上的飞机，我也不想化妆了。好，我已经到机场了，看一下。这就是被誉为世界上最干净的机场——羽田机场。但是我的航班已经晚点了，现在9点多，我的航班已经晚点到11点了。主要是冲绳那边天气不好。其实我这几天都天气挺不好的，都下雨。其实去海边还是要蓝天白云才是最美的，但没有办法，假期都在这几天嘛。我先休息一会儿，待会见。我已经到冲绳了，就是看我的样子，已经在飞机上睡了一会儿。晚上的飞机还是挺辛苦的。我现在呢，先领行李，然后再打的去酒店，给大家看看。行李已经出来了，我先去看看行李。大家好，现在已经是第2天早上了。我昨天应该是2点多，可能是2点多才到的酒店。现在是我准备起来，早上应该是8点多了吧，然后化个妆，然后就准备出发了，开始第1天的旅程。今天嘛还没下雨，但是是阴天，但是不下雨我就挺感激了。看一下，给大家看一下我的化妆台吧，有点乱，你看一下。这就是我旅行中要带的一些化妆品，然后就是防晒霜，这是喷的，这个就是有名的那个小金瓶，这个就是随身携带的，跟这个大的是一个牌子的，大概就是这么多。我这个就是我的那个粉底液，这是那个 CPB 的那个隔离霜，上次有个大家分享过的，然后是腮红之类的。我先化妆吧。好，我现在已经化好妆了，要准备出发去海边，是不是很有度假的风格？不要看我，没事。对呀。好，我现在已经出来了，今天风特别大，天气还行吧，就风有点大。现在是星期那个掉下来了，上车了，已经到车上了。啥呀？那等快点。对。我去后座，有点傻了。开车，这个怎么弄的？哎呀，车门不。好了，我现在到车上了。刚刚后门都不会打开，也不知道为什么一下就跑到后座去了，还以为是出租车了。刚刚我们在后面这个全家买了一点早餐，现在就准备出发。买了一个 ice， 这个是冰淇淋。喝的香蕉，出发。ETC 打给我。我到了今天的重头戏这块，给大家看一下。看到没？这个后面这一块那个石头要卸
新型的，就是这边比较有名的。连上是可买一点钱。然后后面这个新型的，爱你们哦。这一天也差不多完了，我们刚下午就是去海边游泳了，现在准备回酒店啊，不是，今天要路过一个就是商场，准备去商场看它的这是什么辣条，是我们在东京物产店买的，然后配套的现在的日币来的。我点的是一个就蔬菜肉吧，里面有大头菜、茄子，还有肉之类的。实际上挺想吃中餐的，但是现在没有中餐，只有日料，就几家餐厅吧。这是在一个shopping center 的，先这样吃。再来了。我要的是大碗的，实在太饿了。它不是白米饭，是那种就是说杂粮一样的，应该对身体挺好的。拿点蔬菜这钱，来尝一下。还有什么？日本的那个味增汤，然后还有一个小菜。哎呀，我已经到酒店了。今天一天过得挺开心的，但是我晒得也好厉害呀。本来是做好天气挺可逆的，本来是做好下雨的准备，想不到没有下雨，就是可能就一会儿下1分钟左右的雨吧，就乌云飘过的时候下雨。所以我现在因为晒得太厉害了，所以我现在做个面膜。今天的话大概一天就过得挺充实的。今天就到这里，祝大家晚安，有一个好梦。不会给大家带来噩梦吧？我还是把它卸下来吧。那祝大家晚安喽。